做事都恩怨分明，天理所容。我心平唔会错杀一个好人，但亦都唔会放过任何一件不合公理嘅事。大侠英明，大侠英明，多得大侠相救，未知高姓大名咧？我就系好管江湖不平事，专阻邪魔狗道，为民除害嘅展超。果然系狗上牙坑有条路。范姑娘，我真系戥你唔抵，你对佢哋咁讲道义，点知人哋咁对你？哼！你两个唔使做戏啦，一齐受死啦！我父非谁，自出江湖以来未尝一败。我今日你系执行职务，唔系同你论武，所以都唔需要同你计较江湖规矩。赵兄，果然系你展兄，比我预料之中嚟得更快。展兄，可唔可以宽限几日俾我，等我同我妻子话别？一月限期将至。恐怕再有意外发生，而赵兄你又再不辞而别，兄弟恐怕有负皇命。赵兄所求，展某不敢答。咁你有本事嘅，就捉我翻去。展超已经入咗去，你入去都帮唔到手。历遍风花雨雪雨，可有结果，可有缘。
上天上地太辛酸，乱世心慌意更乱，找个青天许个愿，怨天且怨地难尽怨。有来只有新人笑，有谁听到旧人哭，爱情两个字好辛苦，是要问一个明白，还是要装作糊涂，知多知少难知足。多谢各位，多谢谢谢多谢多谢。